全都成了泡面，而且好黄，微波太黄了。这也太呆了。就一脸我是谁，我在哪，我在干什么的表情。这个表情也太呆了吧！啊？哎，开始反抗了。因为小时候洗习惯了，所以他们对洗澡没有太多的排斥。顺便给他打个广告，帮他找一下家。如果大家还没有家，你看这个水比起码黑了，浑浊的很。你们觉得很像德文？新品种德文布偶猫。去挤一下，这不给你洗，给你洗，我感觉你已经变成无毛猫了。我们送烘干箱去，先把烘干箱里面去了。拜拜，送去烘干箱。